圈贴膜、玛莎拉蒂膜、特斯拉膜，只要五个绷带，只要五个绷带哦。哎，有贴膜的耶，只要五个绷带。走，找车去。我也来凑个热闹。贴膜只需要五个绷带。还真有贴膜的小姐姐。贴膜，小哥哥贴膜吗？我还没找到车呢。没事儿，你是第一位，免费给你一辆。这里的你挑一款吧。哟呵，还真有个贴膜的。好，走，给车贴一个去。你选好就走吧，我去贴膜了。哟呵，还是个小美女儿啊。听说你在贴膜，来，给我这贴一个。贴膜需要五个绷带。哟呵，我的地盘还需要绷带？我看你想坐下一班飞机了吧你啊。不就是五个绷带吗？给你十个。快点。怎么还没跳？磨磨唧唧的。你这什么车呀？市里面好像没有这车。你管它什么车，我现在就要让你给它贴膜。那个，这车。原来遇上骗子了，快疯了你。不是。哟呵，就你还想英雄救美？我今天不是来打架的。有点像大神的味道哟。啊，是我的人。真是笑话，我们三个，你两个，你拿什么跟我们谈条件？嗯，兄弟们，吵架哦！别急嘛，不贴个膜嘛，我来贴。你也有皮肤？可以吧？还不够啊？那多来几个。够了！你们简直无力！